同为干咳，不同人的症状也不尽相同，有的干咳无痰，有的伴有厌痒咽痛，有的又伴有喉中鸣响，进而引发哮喘。实际上咳嗽老是不好，吃了各种止咳药，甚至打了针也屡屡无效，大都是用错了方法。咳嗽也分好多种类型，只有对症下药才有效。引起咳嗽的8个常见病因：一、病毒引起的咳嗽。症状也就是感冒，原因身体感染病毒后引发咳嗽是很正常的。由于病毒经过鼻腔和咽喉进入到人体，会引起上呼吸道黏膜发炎，口服止咳糖浆以促进呼吸道的分泌物排出。如果还同时伴随有鼻窦炎，可搭配类固醇喷鼻剂。二、哮喘。症状慢性咳嗽，主要是夜里咳嗽不止，有时会气喘和呼吸急促。原因夜里咳嗽不止通常是哮喘的第一迹象，特别是儿童。同时咳嗽也是哮喘恶化或者没有得到良好控制的标志。原则和典型哮喘一样，主要应用支气管扩张剂、口服茶碱类药物或耳受体兴奋剂。三、胃灼热。症状在饭后或者夜里醒来时的干咳，嘴巴中常伴随一股酸味，原因胃灼热或者胃酸倒流都会刺激咽喉，引发咳嗽，通常是由暴饮暴食引起。可口服雷尼替丁减少胃酸分泌，需叮嘱顾客睡前2小时不要吃东西，躺卧时垫一个枕头都可以帮助防止胃酸回流。四、胸部感染。症状干咳，有郁痰，再加上感冒后发烧，原因胸部感染或者急性支气管炎都会引起咳嗽，口服扑热息痛缓解发烧，多喝水。五、百日咳。症状无法控制的咳嗽，并发出鸡鸣样吸气吼声，原因高传染性疾病，百日咳患者、野性感染者及带菌者为传染源，经呼吸道飞沫传播。5岁以下的儿童易感性最高，口服布洛芬能缓解喉咙疼痛，但因而发生严重并发症和死亡的风险最高，因此需要密切监控。6、药物引起的咳嗽。症状时断时续的干咳，经常在晚上更严重，原因血管紧张素转换酶抑制剂是一种控制高血压的药物，会导致20%的患者发生慢性咳嗽。如果咳嗽恰好在刚开始服药时发生，建议更换其他降血压药物。7、吸烟。症状经常吸烟的人很容易咳嗽，但如果咳嗽变得频繁或者有咳血，需要立即上检查。原因吸烟会刺激气道引发咳嗽，从长远来看，这也是慢性阻塞性肺病的标志，包括肺气肿和慢性支气管炎。戒烟后94%的咳嗽都会减轻或者完全消除。8、心脏病。症状持续咳嗽、喘息，加上疲劳、呼吸急促以及液体潴留。原因心脏衰竭时，液体会积聚在肺部，导致持续性咳嗽。血管紧张素转换酶抑制剂可防止液体堆积，受体阻滞剂可减缓心率。文章最上方的红色关注按钮，关注健康小组，我将每天为您推荐专业的健康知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